香港市民因为不满特区政府准备修改备受争议的逃犯条例，那在昨天发动反送中游行。根据主办单位民间人权阵线的说法，一共有103万人参加了游行，那这占了香港总人口的14%，而这也是自香港在1997年回归中国之后呢，规模最大的游行。那尽管呼吁当局撤回修改法案的呼声高涨，但香港特区政府呢，在昨天晚上11点发表的一份声明当中就阐明，他们明确表达他们无意撤回条例。草案呢，将会在来临的星期3在立法会恢复二读辩论。那或许是有示威者感觉到游行并没有动摇当局的决定，一场原本和平的游行呢，到了凌晨10分，最终演变成了警民冲突。原本和平的香港反送中游行踏入午夜10分突然变调，数百名示威者准备强行冲进立法会，随即触动了警方的敏感神经，双方人马爆发肢体冲突。过程中有示威群众向警员丢掷杂物，而全副武装的警员则一度释放催泪弹和胡椒喷雾还击，现场气氛紧张。经过4个小时的对峙之后，警方成功驱散聚集的人群。其实在暴力冲突发生之前，这一场原本已经在晚上10点结束的游行都在和平的气氛中进行。在入夜之后，示威者们打开手机灯光，把整条街道染成一片美丽的灯海。参与游行的市民表示，他们希望透过群众力量让特区政府收回成命，撤回修订备受争议的逃犯条例。都是希望政府可以听到我们香港人的心声啦，可能有人说都是一个可能不多，但其实你只要全部人出来，希望所有的立法会议员可以听到我们的声音。尽管市民希望特区政府改变主意，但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今早在记者会上重申，当局不会撤回修订草案的决定。I would say that while we will continue to do the communication and explanation, there is very little merit to be gained to delay the bill. It will just cause more anxiety and divisiveness in society.同时，林郑月娥也对昨晚发生的警民冲突感到极度遗憾，并表明当局将全面追究这起事件。